妈，清明节第2天呐，下这么大雪，哎呀，我天哪！但是我家还做豆腐了，你这能卖了吗？这天儿啊，咋整啊？春天来了，这哪是春天？这不冬天吗？大地苏醒了，看这样也不像啊，那也不像春天。春天来了，我看刚入冬啊。春天来了。啊，开春失败，一片雪茫茫啊。4月6了呗，今天，2026 4月6号，16号嘛下雪。慢慢好了，慢慢好，明天就好了。愿意要边吗，大哥？行，啥都行，没事，来一块吃肘子能吃。你来哪块去？能不能给我套个？相中哪个行？走了，谢谢啊。哎，没事，哎。来姐，哎呀妈，热了，出汗了。一条。这5块钱呢。扫码了是不是？扫完了。我这个扫码。行，你这也扫了，行，那就收4个人呗，一人1个。呀妈呀，嘎掉块肉呢。嗯，不好意思。来中间的。行。大哥，你要中间的好啊。这雪嘛越下越大。哎呀，越下越大呀！啥点停啊？啊。够用吗？中间的，边上呢？我要中间蘸酱。行。大哥是吧？1个好啊，收起来吧。这天摆摊遭罪呀！啊，整精实，潮的乎的。没有了吧？还有10多块，应该有，够用。我兄弟一天就是那咋整？大哥来了，大哥。啊。这天你不先都来呢？来。豆浆没有了。哎，等我一会儿啊。1、2、3、4。最后一袋，大哥，给我大哥得了。这一天呢？拿吧，客气啥呀？咱哥俩没有了。豆浆没有了。没了。啊，就剩点豆腐了，豆腐也不多了。几点过来的？我是5点20、5点半。那么早啊？来，大哥。怎么兄弟？哎，行。哎呀妈呀！还有没有了？我看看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、2、3、4、5，正好大哥6个人。要不边没了哈？没有了。我先买2个。来个边吧，咱豆泡。我3点钟打开，我一看剁了。啊。剁了，我寻思来能有。本不想来了。给我这个。行，做完过来了啊。黑了呢？黑了呢？看着了。我先买2块得了，那你扫一个。那你俩人1个，扫1个。会儿也捞不着了。呐。过去了。啊，今天这都没有啊。呐，我今天做的少，关键这天不敢做。这不敢做。没了。啊，没了。来，给我搁这里吧。行，相中中间，相中边，你相中哪个？哪个的？好。就做2板。做4板。好。哎呀，好。俺俩正。哎。那我要这个吧。行，1个中间，1个边。那啊。过来啊。好。没有了。嗯，对。4块8。哎，是。我扫了。没了。